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这种硬度比较高的瓦楞纸板的加工过程。这种纸板本身使用的瓦楞纸的克重就很高，而且在上下表面更是附了一层牛皮纸，使得纸板整体的硬度更上一个台阶。机切割难度在我们试切过的所有材料中算是比较高的，而且客户要求的不仅仅是简单的切割，异形程度很高。客户试过很多种方法，但一直找不到各方面都合适的。直到使用我们的线切设备，无论在加工精准度、造型、速度上都很完美。